啊，我们大致上说，这个在魏晋南北朝时期是中国几百年来，也是中国这个制度的变革里面一个重要的阶段。一个最大的变化就是在汉朝发生的这些中枢机构、中央行政中枢机构的演变，到了这个魏晋的时候呢，逐渐的向啊后来汉唐、后来唐朝的这个三省六部这个架构，向这个是一个过渡阶段啊。所以历史学家们很难考察这个详细的情况啊，尽管有很多学者做了考察，但是我们只能说大致上知道，到魏晋的时候啊，最早出现的是尚书省啊。尚书省这个你看，在东在汉朝本来是一个很贱的一个小官职，甚至官职都算不上，一个由太监兼着的。到了魏晋南北朝，尚书省不得了了，已经成为什么正式的宰相机构了。尚书省的尚书啊，那已经是位极人臣第一品了。尚书省单独的脱离开宫廷，成为当时朝廷里面最高的行政中枢，国务院了，啊，就是取代了，正式的取代了西汉时期的丞相府，啊，所以尚书省也是庞大的机构，啊，也这个逐渐的开始出现了，后来省总部下面分成各个司，司下面各个朝，形成了我们今天国务院，你看看国务院本部下面部。部下面处的这样的结构已经出来了，所以这是尚书省啊，这个它是最高的行政机构啊，最高的行政机构啊，那么这个已经是在人民心目中间做了尚书省的长官乃至于副长官，到了后来尚书省的尚书令没人敢做了，因为位置太高了，只有皇帝的儿子太子才敢做，所以这个缺呢就。尚书令这个缺就空下来了，啊，由尚书省的副手，啊，仆射是吧？那个字念是射是吧？啊，那么又尚书左右仆射来作为实质的长官，所以一般大臣只能敢做这个官了，啊，当然做这个官也是正一品啊，也是工资是最高的啊，那么这个也就是响当当的国务院总理啊，那么这个是尚书省。那么在尚书省这个出现这个之后，他独立成在宫廷之外成了外廷的宰相机构之后，在皇帝身边仍然需要一些为他服务的一些文秘机构。那么这些文秘机构呢，有两大类，也是这些尚书省的这三省都是宫廷皇帝身边的过去的建议。啊，你看有什么呢？中书省，我们说中书本来和尚书就是一样的词。中枢是讲的在中，尚书在皇帝身边，都是皇帝身边。那么慢慢的呢，我们知道这个，在皇帝身边呢，又有一些要填充他，要替代他的啊。那比如说这个，逐渐帮助皇帝起草些文件的，慢慢的就这些人从太监发展出来叫中枢，啊，中书省的官员叫侍中、侍郎。啊，叫什么中书令啊，中书令、中书侍郎，后来发展啊，那么这个他呢也是负责皇帝的命令的起草啊，慢慢的，当然他的职务还都是不集中的，但是慢慢的有一种职务就是起草皇帝的命令，这个出令啊，这个要害被他掌握了。那么另外呢，在皇帝身边这个还出现了一种门下这种职务，门下侍郎、侍中。门下就是皇门之下，宫门之内啊，皇帝的宫门呢，七升皇的啊，那么在宫廷之内也是奔走伺候皇帝的，掌管皇帝的印玺啊，盖章之前要看一看，所以呢，他的职责就是属于原来尚书掌握的一部分，封驳、审核，所谓的封驳，文件来了之后，他要盖章子、加封、大印。要用一种火漆把它粘上，把文件。所以中国的这方面，这个官僚主义它是源远流长的，这搞这一套还是很内行的。那个时候都有这样的啊，这个文件的袋子装上之后，要把它用火漆密封之后盖章子啊。但是盖章之前，他有责任，他要审核。这一审核以后，对
中书省对上面来的文件把关、监督、审核这个职能就派生出来了啊。那么这两个官员呢，这两种官呢，在魏晋的时候呢，还职权还不是太集中，但是大致上也就有这种分类啊。然后我们就一笔带过了，所以到了唐朝，这三种机构就正式的形成啊。在唐朝前期，那么这种三省，最高的这个决策机构三省，然后下面有六部来具体执行行政，这样一个中央行政中枢就基本上完整的确立啊。那么到隋朝到唐代，当然三省里面，首先的就是行政中枢的尚书省啊。我刚才已经讲了，到唐朝的时候已经没人敢做这个第一把手了。那么都要虚让着啊。那么三省下面形成六大行政部门，对不对？六大行政部门，我们看今天的长安，看这个古人的这个记，包括今天的考古发掘已经发掘出来它的遗址，在今天的西安，这六部的排列是非常讲究、非常整齐的，每个部下面有4个司啊。每个司下面有曹啊，那么这个六部，一共有24个，每个部下面有24个基层单位嘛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这个排列非常之整齐，而且呢，我们知道这个管官的官，吏部是之首，是吧？这个然后户部啊，户部是吧？吏部是有权了，吏部尊贵。户部副，当然最贫最贱的是工部礼部所以有的穷有的瘦有的肥啊，这个到了后来都有这样的大概的故事了，是吧？已经排列的这个六部啊，每个部四个司也是按照都是整整齐齐的排列啊，那么这样的这个一个行政的中枢，那么。尚书省是主要的是负责执行，啊，中书省呢，在这个皇帝身边发育独立出来的另外一个机构就是中书省，中书省就是负责起草皇帝的文件命令，由中书省起草，啊，那么中书省起草的时候呢，他一般会把这个中书省的长官后来中书令也没人敢当了，因为中书令也是正一品，也不敢做了，只能做到，所以一说你做中书侍郎，那已经是最高了，已经是最高了，所以会把中书省的长官，皇帝会叫我我要办个什么事，你帮我起草。当然也有时候呢，皇帝不用叫他，用太监拿一个纸条来，你来起草文件，是吧？比如说我们任命个什么官。我们要做一个什么决策？太监呢会把皇帝这个手诏，手写的东西纸片拿回来，拿回来以后呢，那么中书省的长官又来交给底下的人，中书舍人负责直接起草的类似于中央政策研究室大秘书、几大秘书、六大秘书，中书舍人开始起草起草了以后呢。那么这个大家分头起草，起草了以后再来合议，看看这个找一个最好的交给皇帝，皇帝呢，那么呢，批出来，如果文件这个文字不多的话，有时候照抄一下，文字多的话批出来，这就是圣旨啊。那么中书省这就起草完了之后，下一道就到了门下省，叫门下省审核风波，门下省。如果发现中书省代表皇帝起草的这个文件做的决策不适当，门下省，他的门下的长官侍中这个时候也是虚的了，也没人敢做了，那么也是侍郎因为他们都是这三省的长官都是并列的最高的，都是宰相都是宰相级的人物这个所以呢。中书这个门下省呢，如果认为你的这个决议不适当，他可以驳回，所以叫风驳啊。
如果觉得合适，封盖上大印之后向上书省传递，如果觉得不合适，他有权驳回，驳回重议啊。当然在形式上他不是驳皇帝，是驳中书省，但实际上还是，那么是这个，因为中书省又是代表皇帝的啊，那么封还啊。当然，这个每一个环节里边，中书省底下的中书舍人他也可以，就是中书省的长官同意了，但是我底下人不同意，我也可以叫做封还退回去，拒绝起草，皇帝这个决策不适当，我要拒绝起草啊。那么如果同意的话，门下省就到了尚书省。当然，尚书省还要经过，尚书省如果在执行的过程中间说有问题，他还可以去跟皇帝去据理力争。经过这样的几层折腾之后，才会下到有关，如果是地方事务，就下到州县；如果是中央事务，就下到相关的部门。这样一个决策还是非常复杂的。这里面就是说，在这个正常的三省制度下面，我们就会看到，它至少给我们一个印象，打破了我们原来对这个专制国家它的决策认识。我们以为专制国家的皇帝就是言出法随，确实理论上是如此，但是他的决策一个正常程序下面他的决策是非常复杂的，而且皇帝，当然皇帝呢，这个他呢，这个毕竟是皇帝，有时候他会有些特例、特别的渠道，但是会受到批评。一般来说认为是乱政啊，但是呢，大臣们也要给他个面子，总有特殊吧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这个有时候皇帝要任命一个官员，任命他喜欢的官员，对不对啊？但是呢又不合法，不够条件，怎么办呢？你们给我个面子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这种情况也是有的。但是呢，这些官员，往往他肯定不是从正途来的了，那个文凭不硬啊，是不是啊？这个不是进士，不是什么，不是什么，也，那么可能是比如说皇帝身边喜欢逗他玩的人，奴仆，像李白啊这样的人，下象棋啊，写个什么说个相声啊，玩个杂耍啊，这些人都可以去，这个在皇帝身边呢，是吧？跟皇帝感情比较好。搞成了，给他个官做一做，但这个官呢，不属于正途啊，不属于正途。那么，所以说这个社会它规则还没乱，像不像咱们现在啊，很多人工农兵学员没读过，忽然成了博导，忽然成了二级教授啊，大字都只写两个就成了二级教授，他这乱的没谱啊，是吧？因为刚刚做官一当以后就成了二级教授，是吧？这个呢，这社会他那个时候还没这么提，因为他至少成立这个呢，是吧？这个这些官员在文件的封带，他的这个封口是用斜文封，而且呢，这个任命状是用墨笔写的，一般官员的任命状是正着封口。而且它是朱笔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这叫斜封墨制啊。所以当然，杜甫后来也讽刺斜封墨制，车载斗量也很多了。皇帝老是开恩，是吧？老，但是呢，不管怎么样，这些人享受待遇，他们一般的不能当正官，一个部门的长官不能当正官，对不对？一个县令都没有资格当，只能当一些闲差，领些俸禄，是吧？所以呢。这就是皇帝，他也会偶尔会越过这一套行政程序，在开始的时候，但是呢，如果他破例的话，一般可能会受到大臣的批评。同时呢，当然最后呢，如果双方政治经验都比较成熟的话，给皇帝一个面子，皇帝也知道我这个，作为一个比较聪明的皇帝，他也清楚这个。不要搞乱了秩序，这是偶尔为之就行了。这个双方，当然如果碰到，大臣有的要愣头青，是吧？很讲这，
很讲气节，为一件事情一闹，有可能越闹越大，是吧？这个也需要政治智慧的。我们不要对古代的官员，所谓清官，就一概的报什么清官，有很多愣头青，是吧？这个他不了解政治里面不纯粹是道德义气的问题，是吧？要搞得很舒服，同时呢，这个大的方面，这个国家大政方针基本的格局保持差不多，是吧？你不要搞得水至清则无鱼，是吧？你搞得那么什么因小失大，啊，一些小事上把皇帝伤心伤得很透。我上堂堂皇帝，以至于有的皇帝不是经常讲很愤怒吗？怎么当了皇帝反而不自由，受制于大臣，是吧？这个我们看历史上有好多皇帝高喊自己要自由，是吧？至少我在历史上看汉代的皇帝、唐朝的皇帝，两个皇帝都说当皇帝不自由，是吧？没有一点那也不行啊。那皇帝这个制度本身这个框架是这样的原则，是吧？那么说这个就是正常情况，它是这样一个流程，一个决策，啊。但是话又说回来，我们马上就说这种制度不可能持久，啊，一个毕竟是人治，这些制度都是我们用我们前面讲的关于制度学的原理讲，这些制度都属于是一个渐进演变的制度。那么演变的制度里面，它如果没有经过一种程序化的正式的制度的规定，那么它就执行起来模糊，它就容易那么又被破坏。不能保证没有不具备这种必要的刚性和清晰性啊。那么到了实际上，这样一种非常规规矩矩的三省这个运转的制度，在唐朝并没有维持多久，当然还是一个渐变的过程。比如说，那么这个在唐代，从唐太宗李世民。尤其到武则天、到唐玄宗时期，这几个时期，啊，那么这个制度开始慢慢的破坏，开始逐渐的出现破坏，啊，逐渐的调整，啊，怎么破坏呢？啊，我原来呀，三省我刚才讲，三省都是宰相，宰相之间也要有一个，因为他们各自代表了有三个部门，这三省的长官又是最高的。国家的这个行政首长，他们之间怎么联动啊？在这个初唐时期，他有一个非常好的机制，合署办公的机制，叫政事堂会议啊。政事堂会议呢，啊，一般来说是三省啊，两个除了尚书省之外，是在两个省轮着开啊。比如说这一次今天在你这里，明天在你那里半天，上午。一般是每天的上午开会，三省的长官啊，今天到你这个衙门开办公会，明天到你那个衙门开办公会，啊，那么三省呢，这个会议的形式叫政事堂，但是虽然叫政事堂，它的地点是不固定的，是轮流开的，啊，用来处理这个皇帝交办的事情，三省长官首先要达成协议，啊，因为。中国这个古代的制度，它蛮有意思，它并不是完全我们今天讲的行政国务院行政首长负责制，总理决策了以后抵向，它不是这样的，啊，那么这个行政首长负责制不是那么充分，它底下的属官它可以越级上奏，是吧？所以呢，你皇尽管宰相之间和宰相和皇帝之间都已经达成协议，他回来以后这个。这个只是精神回来以后，往往就闹，是吧？尤其是这个，你想中书舍人，一般来说都是官很不高，大概六七品的样子，然后但是年轻气盛啊，再加上有些人愣头青，他不管那一套啊，也是一看不顺眼就开骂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这个有时候就吵得一塌糊涂，所以还是有这些问题的。但那就是在唐代的时候，就是通过这个政事堂会议联系啊，我们几个先做通，然后回去再做工作，做工作了以后把皇帝这个意志贯彻下来，是这样的。